不对，这，大哥，你怎么在这里啊？什么情况呀，大哥？咱们边走边说，好不好？哎，把这个篮子拿下。来来，好吃了，快点！维维，你去拿筷子。好的，来。老婆，快点来吃。来了。哦，这菜。来，老婆。好，快来让看。好，饭来了。那大哥给你筷子。燕子姐给你饭。燕子姐给你筷子。这给我。来，维维，来，大嫂给你。快点尝一下，看一下好不好吃。月红，你的手真巧，啥都是到你手上，都能做成美食。在农村就是好，在山上随便找点东西，大嫂都能做成美食。跟着你们大嫂就有好吃的，要是不是说是？